刚茄子有没有洗啊？还没啊？啊，你没有洗，你怎么会切？什么？豆子也没洗，对吗？啊？那我如果有过那个食用水呢？你煮你的饭，你煮饭煮啊，你赶快出去啊！哎，你们不要吵架。这应该是我看过他们第一次同框有争执。我们的目标就是把我们现在眼前要做的任务完成。